说，在整部《射雕英雄传》中，天下五绝可谓是整个武林中武功最高的了。但是在《射雕英雄传》中，王重阳在《射雕英雄传》还没有正式开始的时候就已经死了。所以说，在《射雕英雄传》中，其实真正存在的还有四绝，而在这四绝中，可以说东邪黄药师的武功在后期算是最低的了。可以说，在《射雕英传》前期，他们四个人的武功其实不相上下，而到了《射雕英雄传》后期的时候，就不是那么样了。在整个《射雕英雄传》后期的时候，也就是在华山论剑第二次进行的时候，西毒欧阳锋被众人推为天下第一。如果以东邪黄药师高傲的性子，如果不是欧阳锋真正比他厉害的话，他是绝对不会承认欧阳锋为天下第一的。而洪七公与欧阳锋实际上是不相上下的。为什么那么说呢？熟悉神雕侠侣的人都知道，洪七公和欧阳锋在最后的时候遇到了一起，然后他们两个打架，最终他们两个谁也没打过谁，谁也没输，谁也没赢，两个人同归于尽，都死了。曾经的天下五绝中的两个就此消失在了人世间。不过由此也可知，洪七公的武功其实是和欧阳锋不相上下的。所以说，洪七公还有欧阳锋到了《射雕英雄传》后期的时候，其实都要比黄药师的武功要厉害的。而这里面当之无愧的第一就是一灯大师了。一灯大师在《射雕英雄传》后期身怀一阳指，还有王重阳的绝世武功先天功，结合了王重阳和他自己的绝技，